看西班牙最近遭遇暴风雨的袭击，首都马德里降下了强降雨，导致道路封闭，地铁也淹起大水。这个地铁站的入口的楼梯也变成了小型的瀑布。当地的气象局表示，马德里19号早上9点到晚上6点降下90毫米的雨量，打破1个世纪以来最高的降雨记录。或者是马德里地铁1号、5号和7号线一度关闭好几个小时，许多的火车班次也被迫取消，更有公园因为强风而关闭。西班牙北部今天的天气情况仍然是处于风险第2高的橙色警戒状态。Hello， 我是林纯佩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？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